嗨，大家好，我这个机器人研究差不多了，所有概念都已经理清楚了，接下来就要交给这个团队呢去运作了。到时候呢，就是弄一些需求，然后呢给团队呢就是引导一下，让他们去实战，把这个机器人做出来。我们要先做一个记账机器人，做出来之后呢，我们就会发到这个 YouTube， 让大家来看一下。我们应该要把这个很多机器人做好，然后做很多案例出来。因为现在时代呢，肯定是团队协作的，就是那个团队协作，一个人成不了事情的，就是我们要交给团队去处理。我只要负责探索，然后呢加上一些引导就好了。后面我们会做很多机器人，敬请大家的一个期待。